每天1分钟，健康又轻松。1分钟谈健康，怎么小伙子有意见想发言？不好意思，陈老师，最近有点咳嗽。那好，我们今天正好就谈谈关于咳嗽的话题。很多人以为咳嗽是小病，其实不然。我们常说咳嗽医生对头。有些人感冒以后连续好几个月甚至好几年，这个咳嗽都好不了，成了慢性咳嗽。今天呢，我就来出一个小方法，可以快速的解决因为外感风寒导致的咳嗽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取紫皮的大蒜4、5个蒜瓣，然后呢放在碗里，加上水，然后在锅上把它蒸熟了，把这个蒜水呢喝下去，一天呢可以喝2次，一般说来喝3天也就好了。小方法解决大问题。我以后会在节目中经常向大家介绍一些关于健康的小知识、小方法。如果您觉得有用的话，请积极分享给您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的人从中受益。